即阵台湾的樱花开甲长水，因为无法度出国，各地景点逼人阵，亲像新竹五峰山的农场，樱花开甲开山坪，尤其鸡山城，另外新竹市区的公园，正超过800丛的樱花。杨秀的民众讲，美景比日本无卡输。一丛一丛粉红色的樱花树开甲满山坪，放眼看过去，袂输去到日本。海拔1200公尺的新竹五峰山顶农场，有3种无共品种的樱花。今年樱花长开，游客甲过去相比，加了真多。很漂亮啊，好像近几年来最多的一次吧。对，那每一棵都开得满满的。就真的很漂亮。其实从去年疫情刚开始的时候，就已经明显的人潮增加非常多。那当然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很多国内旅客不能出国，所以往国内的一些樱花景点来跑是蛮明显的啦。除了山顶有樱花通看，无想要走伤远的民众，嘛会使考虑新竹市区内的新竹公园，规片的樱花树，目前已经开要9成。边仔有日本式的建筑物，是这站新竹民众较常行大的景点。很漂亮，很浪漫，都粉红色的。今年的花况特别好，可能是因为今年有寒流的关系，所以樱花特别盛开。目前是观赏樱花的好时机，民众除了把握花期，防疫措施嘛就要这个彻底，保护家己，嘛保护别人。记者张君和新竹报道。